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Joa Life EP4，我是威边。大家都知道我们的实体门市在士林，那士林什么最有名？鸡排。那我们6月份呢，我们要推出前行李箱鸡排挂钩，我们就跟派克鸡排合作，买挂钩送鸡排。走，我要一份这个前行李箱挂钩。这个是你的行李箱挂钩。那目前6月的活动是买一组行李箱挂钩，会送一张派克鸡排的兑换券。哦，谢谢。我们的鸡排挂钩是金属的，所以它有一定的耐重度，然后又可以做很薄，那就很容易扣进去这个缝隙。那也可以左右调整，移动到比较想要的位置。建议从停车场后门走路，穿过士林捷运站就可以看到喽。好，我要换鸡排，谢谢。鸡排挂钩之所以是鸡排挂钩，是因为特斯拉的前行李箱是独立空间它的气味不会影响到车内，所以放一些有味道的东西，食物啊。臭豆腐啊、盐酥鸡啊是最方便的。